那你在看诊当中有没有遇过那个真的是鼻子过敏特别严重，让你印象深刻的案例？一个20几岁的长相很帅气的男生啊，他鼻塞非常厉害来看诊，然后我就问他说，哎，为什么你鼻塞这么久了，然后你才来看？对，他就很不好意思看着他旁边的女朋友，原来是因为他晚上睡觉鼻塞很严重，然后打呼非常的大声，他女朋友受不了。那他打呼大声，他会影响到身体什么样的一个不好吗？因为如果只是打呼大声，是旁边的人比较倒霉嘛。鼻子塞住的话，我们张嘴呼吸，那些因为我们鼻子里面会有一些纤毛，可以过滤一些细菌啊、病毒。但是如果我们鼻子塞住，从嘴巴呼吸的时候，细菌、病毒就没有办法过滤掉，所以就造成常常会有一些上呼吸道的一些症状。